起手盘横跨左低右高向右上方斜行笔，末端提按回收笔，收钩写在横跨的中间偏右，要垂直两头粗中间细，收钩写的横跨左边长右边短，竖画上面短下面长，提是在这两点的中间的地方起笔，由重到轻向右上方斜，收笔的地方不要超过横收笔的地方。记字，记横在横中线上方起笔，向右上方斜，收钩要垂直两头粗中间细，勾勾的时候要平，两点的中间顿一下，提右边不要太长，右边这个横画不能高于左边这个横，要稍微低一点起笔，竖在横画中间微微向左稍微斜一点，上面出头要长下面要短一点，横撇横的宽度不要超过上面那个横画，顿一下转折向左下方由重到轻，注意这边要高低要有错位，捺笔起笔要向上靠，由细到粗，然后顿，然后边行边竖啊，这边要出来要长点，注意这边要错位，不可是写着平齐，上部可以基本齐平。字旁一笔的话不要太重，轻一点向上提按转折过来，这个收笔的地方基本在中间靠近中间的位置，下面的弯钩要有弧，这个外形不可写得太宽，提应该是由粗到细向右上方提出去，凡是提的笔画应该是左伸右缩，左边要长右边要短，它的宽度以上部这个最宽的宽度为准，不可超过去，要稍微短点，弯钩上面这部分要短下面这部分要长，也体现出了汉字的结构规律，上紧下松，这个钩稍微有点弧形，从上面画条线下来三点一线，这样子注意它的不是的偏斜，横顿向右上方斜，顿笔过来由重到轻，这竖弯钩要起笔稍微高于左边此字，要细，拐弯的地方最细，平过来，勾的时候垂直向上，下面稍微平的两头这边略微向上翘，和竖和横的粗细对比，这边要竖要细，这个横过来要粗一点，勾内圆外方应该是垂直向上，下面有牛字旁，牛字旁先写撇，由粗到细，撇不可以长，要稍短，横的起笔是在撇的中间偏下，左低右高向右上方斜行笔，竖画是在横画中间偏右，要用垂漏竖，收笔提的
的两点，在两点的中间起笔，顿一下，收笔不可超过这个横的收笔处。我们看一下，上面要紧凑点，下面要力道间距要大点，也体现出了上紧下松。木字撇，由重到轻，横短点，竖画垂柳收，两头粗，中间细，提要撇，跟左边高度应该是基本一致都可以。最撇写完之后，横的起笔要靠下一点，在撇的下方，横要短。下面这个撇跟上面撇要有变化，一个是直的，一个是稍微弯的。捺笔应该向上靠。我们看到这个字的时候，注意这部分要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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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凡是在外面这部分都要长点，里面这部分都要缩得很小很紧凑，也就体现出了内紧外松。两个撇，一个直而短，这一个长而弯，要有变化。下部要有错位，不要写了平立字旁，上面是一个右点，横应该是左低右高向右上方斜，要短一点，下部两点要左边小低，右边要大高，提由横变提要短，不可写太长，后面尖不要太尖，稍微收的比较浑厚一点，两点成倒八字形。上面这一点的话再横画的，中间偏右一点，注意这边要放的长，右边要放的短。站，右边竖要起笔稍高一点，向下垂直又粗，上面粗一点，下面稍微细一点，横画在竖的中间稍微偏下一点，要左低右高，口应该是上宽下窄倒梯形。口不可写的过大，注意这口这两个笔画的方向横细竖粗，左边的竖要细，右边的竖要粗，横一横的间距啊基本相等，竖在口的中间的位置。注意这部分左边的立字应该避让右边。